是俄罗斯人假扮的士兵，后来他就站出来说，我就是你们要找那个记者，他就说你们赶快走，然后就带着他们就开始逃亡，然后他就讲说我们应该要继续留在这里，因为外面炮弹打得非常厉害。他说没有，你们要开始逃亡，因为俄罗斯军队在抓捕记者，因为他们认为你们拍下这些东西是证据，只有你这证据才可以证明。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然后坐了很久，然后通过了15、16个这个所谓的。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通过之后，他们还正式逃离那里。那后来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你知道吗？俄罗斯人现在已经开始在针对所有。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因为只有这样子，才可以继续掩护普丁的谎言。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看到的一个就是当年光州的屠城的事件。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记者，然后拍到这个照片。后来那时候所有的光州人都在护送那个记者，让他逃离到国外，才有办法揭发这件事情。没有想到30、40年后的今天，同样的事件竟然在乌克兰发生。好，所以东伟，现在美国已经说了，现在整个普丁已经陷入一个疯狂状态，他有众叛亲离，所以他可能说，他连生化武器都会用上了吗？当然可能，他用过啊，他有前科的。我想讲一讲这个宵禁这个问题啊。这个宵禁其实在战争里面，戒严宵禁其实很正常的。那它的目的呢，并不是在于抓内奸，最大的目的是在抓外奸。什么叫外奸呢？就是渗透进来的渗透进来的，特别是乌克兰，因为它渗透进来的人都是同文同种，你分不出来的，长一样，讲一样的话，是你分不出来的。但是刚刚董事长讲了一个重点，就是这些人在基辅是没有身份证的他可能也没有地方住的。那宵禁之后，他到哪里去？因为做这些事情呢，他都是半夜出来做的，白天会有人看到嘛？对，这个都很正常。我跟你讲一下他包括说他检查记者的身份，这个也很正常。有很多这些渗透的人是化妆成记者，那我就讲我在阿富汗好了。对，阿富汗我去的时候，对，我采访了这个阿富汗这边的情报官员，他就跟我讲了故事。他说开战之前，美军一批化妆成记者，把前线的民房租了一排下来，然后他去看呢，他也去看。他说晚上他说那个荧幕上对面的东西看得一清二楚。你要想想看，那是21年前的事情了。阿富汗是2001年嘛，那个时候就是可以这样子看到了。你在想现在看得多清楚。再一个，我在讲伊拉克，我不是跟你讲伊拉克它是精准打击，基本上民间的房子没有怎么打到，但是我看到一间被民间房子打到，也是我上次讲我看到那个洞有多大的那个地方，20公尺那个，15到20米直径。为什么是那个地方呢？因为那个地方被怀疑是那个海山藏身的地方，一个民房。对。那为什么这么准打到它呢？就是有人放了定位系统在那边。现在这个情况是一样的。你刚才讲那个情况，那个商场下面是藏了军队，对，这个是绝对可能的。为什么看不到乌克兰的这个正规军？他都躲在这些地方，现在在这些地方。那这些地方呢，只有这个或者是当地的人或者是渗透进去的这些，他会找得到。找得到很简单，他放个定位系统在那边，他就可以打到你。对。所以他这个主要是为了这个原因。好，那瑞德刚才讲，现在杀戮最严重的就在马利坡。马利坡本来讲的，亚速营恶名昭彰，每样普丁还说他们是新纳粹，可你说他们现在才是乌克兰最强悍的一支部队，而且
他们背后的金主是犹太人。对，没错。那么事实上呢，这已经成为了这个普丁啊，那么几个重要的理由之一啊，不是说要乌克兰去军事化、去纳粹化吗？然后要他不能加入北约吗？那事实上去纳粹化讲的其实就是亚速营啊，那是他一个借口。不过普丁没有讲出他心中真正的借口，为什么呢？他真正的借口跟什么去那个纳粹化没有关系，他是要把亚速营连根拔除，全部杀掉。这一次不是这么痛恨亚速营？昨天早上不是昨天早上5点以前，马利坡所有的军民要投降吗？对。然后投降了以后呢，我就不杀，否则我把马利坡所有的目前还有15万的这个军民啊，全部列为军事审判里面的被告，是不是这样？但是他没有说的是，他之前已经说了，这些人可以投降。亚速营他拒绝接受他投降，你知道吗？意思就是我非杀了你不可，你投降我还是把你给杀掉了。那为什么他会对马利坡那么这么凶残、这么凶狠啊？他打了快要到后天为止呢，大概这个战事已经进行了1个月。那么俄罗斯打这个整个乌克兰呢，其实轰炸最严重的就在马利坡。他目前为止呢平均10分钟就炸一次，10分钟就炸一次。然后呢，他为什么要炸它？跟一个这个所谓的地图有关。你各位看地图就知道了。因为呢，你如果看地图的话，你就知道，那么马利坡它位于什么地方啊？马利坡它刚好位于这个整个那个亚速海，对不对啊？亚速海的这个唯一的出海口就是马利坡，然后呢，另外一个这个黑海的出海口就是敖德萨。所以呢，马利坡这个地方，它本身除了是乌克兰最大的钢铁工厂所在地之外呢，宝杰，请问一下，那么顿内茨克跟卢甘斯克不是落入了这个等于俄罗斯的手上吗？对。然后呢，在7年以来，自从那么俄罗斯拿下了克里米亚半岛了以后呢，不是扶植了这个所谓的叛军在这个地方吗？它最大的顿内茨克跟这个卢甘斯克的煤矿生产要出口，就是要透过马利坡，你知道吗？然后马利坡在空运上面的这个等于说这个价值，跟在陆地上面的这个价值啊，他们环亚速海跟黑海的这个相关的道路呢，马利坡就是中继点。然后还有最重要的，他现在不是已经拿下了卢甘斯克，然后跟顿涅茨克吗？然后下面不是克里米亚半岛也拿下了利尔松，对不对？对。可是这2个中间就隔着一个城市，把它给阻绝掉了，马利坡。我只要拿下来以后，你知道会怎样吗？拿下来了以后，从乌克兰的东部，也就是所谓的顿巴斯，其实就是卢甘斯克跟顿涅茨克总和啦，然后跟南部的克里米亚半岛利尔松，就全部结成一片，全部是我俄罗斯管的了。所以你看它的战略价值重不重要？重要，它当然很重要。不过问题是怎么那么拉扯啊？16天了打不下来啊！因为这个地方是亚速营死守的地方，所以它的真正目的其实，那么俄罗斯真正的目的，它为什么这么凶残，这么一直狂轰猛炸这个马利坡？90%以上的建筑物几乎都已经被炸乱七八糟了。我告诉各位，因为普丁一定得拿下马利坡里面的亚速营。亚速营本来开始的时候其实只有500人，现在已经有12000人，它已经不是亚速营了，它有坦克营，它有本身有突击营，还有各式各样的这个包括工程营，什么都有了。那为什么一定要拿下它不可？7年前，也就在2014年的时候，那时候俄罗斯挥军攻打进去克里米亚，如摧枯拉朽，不是很容易就拿下来吗？你知道，很容易就拿下来。那你知道呢？唯一那么在俄罗斯所扶植的这个顿内茨克的这个相关民兵组织，也就是所谓的反政府组织啦，当时唯一被这个乌克兰相关的这个的部队呢打败的一场圣战，你知道那场战争是谁打的吗？就是亚速营吗？就是亚速营打的。那你知道亚速营当时所成立的这500多个人，你知道他们成立的人是谁？谁？是警察，你知道吗？他是巡逻警察，他不是一般的这个等于说，他不是军人。他们在2014年的5月5号成立，6月的时候拿下了第一个这个等于说把这个俄罗斯那么所扶植的民兵组织的所扶植占领的这个马林卡这个地方呢拿下来了。9月以后就投入所谓的马利坡反抗战。马利坡本来已经掉到他们俄罗斯的手上了，就是他拿回来的。我问你，如果你是普丁的话，是不是一定要把它给拿回来，一定把它给杀掉才可以嘛？所以各位可以解释，马利坡为什么小小一个马利坡到现在打不下来，就因为它有重武器呀。所以可以解释为什么格鲁乌，我们前几天在讲格鲁乌很厉害的特种部队，对不对？竟然会被这马利坡的亚速给歼灭，还把那个6、8具的这个火箭筒呢全部都缴械啊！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
那么讲说什么新纳粹主义啊，那些什么不会，那都是这个等于说一个借口。